重症八仙之一，中山大学附属第一医院重症医学科主任管向东先后13次出征抗疫。5月21日线上接受采访时，称赞中医药的抗疫功效。重症八仙是媒体和网友在武汉抗疫时期给八位中国相关领域顶级专家冠以的称号。今年4月7日，八仙之一管向东接到国务院应对新型冠状病毒肺炎疫情联防联控机制医疗救治组通知，奔赴上海支援。当时病例做增加的比较迅速，然后也开始有了一些重型、危重型的病例。那专家组4月7号就集中了，在定点医院中进行医疗救治的巡查、病人的会诊、病人的抢救、组的抢救工作。系列的工作。管向东介绍，在各方统筹下，上海整体疫情得到较好控制。5月下旬起，新增感染患者的数量得到有效控制，重症患者的救治已得到比较好的效果，患者死亡数量大幅降低。仅仅是重症专家大家熟悉的重症八仙就去了有5天，当然还包括了其他的重症专家，包括西安之外的重症专家，还有从东北来的，也从江苏来的，四川来的，总之是在人力方面，在这个 ICU 的这个建设方面， ICU 的这个基本的这个配置方面有一个非常大的努力，但是事实上也取得了非常好的成果。管向东表示，患者没有接种疫苗会容易转成重型或者危重型，这的确会给临床救治带来麻烦。对于高龄患者的救治，除了加强护工力量，管向东还特别强调营养的支持。营养是所有治疗的基础，我们一直在强调，在给人，不管是他是轻好是重型人、危重型人，营养必须要强调的一件事情。在每次医疗救治过程中间，我们都在说跟当地的政府要求目标提高，一直在说这些事，还是取得了很好的效果。在此轮抗疫中，上海重视重症病例的救治工作，坚持新冠救治与基础疾病治疗并重，防止轻转重与重症救治并重，中西医治疗并重的原则。在中西医结合治疗方面，管向东称赞中医药的抗疫功效。我们国家的中医真的是博大精深。我们在武汉以后的每一次的疫情，包括这次上海疫情里面，不管是重症还是普通的专家、普通的医护人员、专家也好，大家积极的配合下，中医在每一个病人都强调做到一人一方，对症下药，这是最基本的。因为什么？我们确能看到他在不管是轻型还是重型还是危重型救治过程中的疗效是能够体会得到的。管向东还表示，医疗救治工作是疫情防控中的一环，扩充必要医疗资源迫在眉睫。资料已经充分的显示，我们重症的资源人均占有比是极低的，每10万人占有的 ICU 床位数跟欧美发达国家和地区相比，比人家低了7到10倍。我们国家的 ICU 床位在医院里的比例也是很低的，所以无论是出于社会发展、人民生活基本需求，还是出于对将来可能发生的重大的社会突发事件以及像这样的疫情，我们的重症的资源需要在我们国家需要进一步的去改善的，这是毫无疑问的事情。